120秒太短了。最凶残的罪犯，像陈信兴这样的人，更不可以杀，因为他们是职业凶手，后面有幕后指使者。职业凶手最凶残，但是不要忘记，他们只是工具，他们只是犯罪的底层，幕后的主使者要找出来。死刑成了杀人灭口最好的工具。第二个，没有所谓备而不用，只有备而被滥用而已。这是人类有史以来到现在的历史的事实呈现给我们。第三个，我们现在最热门的绝对不是这个，是 X 法。但是政府犯了一个错，整天想要锁进中国，一直在谈 X 法，但是为什么没有有人在谈 FTA（Free Trading Area）？ 我们要不是跟中国而已啊，我们要跟整个世界要有贸易啊。好，欧洲向我们招手，欧洲要给我们免签证，但是大家都不知道有一个引渡法的问题。各位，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林永明，我过去大部分的时间在从事国际贸易。我们今天是星期三上午，不用上班，很多人事实上是没有工作或者是失业。各位朋友们，我们现在最要重视的是我们台湾生存的问题，我们台湾的经济问题。各位朋友们，欧盟给我们免签证是最好的商机，是最好的走出去的一条路。但是，假如我们废除死刑，我们现在说要脱国不可能的，因为国际引渡法的问题。你有死刑不引渡，当然他希望把台湾引渡回来啊。但是国际引渡法，死刑不引渡，死刑国家不引渡，那这个问题更严重。把人抓到最重要，因为人抓到他才会去杀人。现在有的人为什么说一次杀个几十个人，累犯一直在犯再犯？问题是你没有抓到他们，你抓到以后他就不再犯了。所以还有很多很多要讲的，2分钟真的太短。好，谢谢。好，我们这个现场的来宾哈，请这个先报您的大名，如果您有任职的机关，你方便说的话，请也说出来，好方便我们承办单位来记录啊，因为我们都要留下记录，作为我们未来推这个作为死刑议题的重要的参考。好，好，那有位先生，好，那位先，好，中间那位，好，对。大家好，我叫陈嘉欣，然后目前是大学生。那刚才针对死刑的论点的话，就是针对国民法感情，还有就是死刑或特例这一点。那如果说今天为了国民法感情还有死刑可以威吓一般人民的话，那为什么死刑它是一个合理的刑罚上限呢？如果今天一个人罪大恶极很严重，比成年刑严重，那为什么我们不能够承认，比如说临时处死或者是公开实行？那如果今天国民法感情认为说他今天的最大恶极的程度是超过死刑，那为什么今天讨论的内容不是说今天的刑罚上限是超越死刑的程度？那如果说今天死刑是无法超越上限的话，那可以告诉我们为什么今天中华民国刑法对于一个犯罪人的执行的上限是死刑，而不是其他形式的刑罚？谢谢。好，谢谢。好，我们这位先。好，那个你旁边就有这个麦克风。谢谢。请报您的大名啊。我叫陈庆武。那个我们了解杀人的本质啊，就是残酷，而且不义。那么这样残酷不义，我们又让给国家公权力来用死刑来杀人，这个以不义来取代不义。这样我认为是不恰当的。第二个，国家本质它是在教化人民，就是人民不能有犯罪的机会，甚至有环境。那么我们现在社会上存在有背后恶势力，常常促成犯罪，形成很多受害人，这个就是我们政府没有尽到很大的责任。那你事后再用这个不义的方式来用死刑来解决问题，这个是不当的。那么司法方面单位，这跟审判单位来讲，常常受了媒体跟那个媒体的影响。就以最近最明
那个白冰冰他谈到，你假如说不执行死刑，我们要用选票来处罚你。那么现在我们国家就积极在推动这个死刑的这种要往死刑这方面的走向。我认为这种影响，在审判单位跟司法单位也应该要注意。那我以最近我们这几年来对于司法单位，人民对司法单位的不信任，有几个案件呢，我们应该心里都很明白。那么我们常常讲死刑犯，常常都除了在证据确凿以外，我们常常都根据司法。那我们记得有一个就是生不如死，常常都就是制造司法而来。好，谢谢。好，我们这位陆先生哈。陆建德，路政基金会。我刚才听到那个台上他们讲的这个要废除死刑啊，他们没有讲出为什么要废除死刑。可是呢，我没有听错的话，我认为你们的理由就是说，废除死刑是一个世界的潮流。奇怪了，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议题上，我们既然是赶时髦，赶一个世界潮流，可是我要提醒各位，我们世界的潮流正是走向要执行死刑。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人类的这个资源越来越缺乏。我给各位一个场景，假如说我们台湾因为气候变迁了，没有水了，没有粮食了，这个时候我们抓到的犯人，我们要怎么办呢？是要给他死刑呢，还是说对所有的犯罪我们都把他放掉？所以司法没有错，有误判，可是汽车它也会杀人啊，我们要不要把汽车也废除掉呢？所以呢，司法可能有误判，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司法。汽车也会杀死人，但是我们还是要有汽车。那么死刑到底能不能遏阻犯罪呢？科罗拉多大学里面有两个教授，经济学教授，一个叫 Mocan， 一个叫 Gittins。他说，你执行一个死刑，你可以阻止5个到6个人被杀害。请问，我们为什么不要执行死刑，来拯救更多善良的人呢？刚才讲到说立法问题，这个死刑的执行是立法问题，没有错。立法是什么问题？立法就是民意问题。今天如果你们要违背这个民意，要想要把这个死刑废除掉，那么你就是违反了多数的民意，变成怎么样？老百姓不相信司法了。老百姓他如果看到